200多万一只狗，老外却不肯卖给我们。我们国内的养犬爱好者是如何给老外打脸的？前些年最贵的狗，那就是视频中的蓝湾牧羊犬，外观那叫一个霸气，体重100多斤，眼神中透露出杀气，但是性格服从性却比较好。老话说得好，物以稀为贵。蓝湾牧羊犬刚刚被繁殖出来的时候，由于数量非常稀少，价格也是水涨船高。当时巅峰的时候，报价是36万美元。咱们国内的土豪其实是非常多的，当时就联系了这些国外犬舍，但是当时啊，他们把蓝湾牧羊犬当成宝，舍不得出售给我们，想玩一把饥饿销售。国内这些土豪气不过，于是回家闭门造车，找来了混血的北美灰狼、混血阿拉斯加犬，再混血德国牧羊犬，终于诞生了外观跟国外犬舍几乎一样的蓝湾牧羊犬，但是价格却被打到很低，几万块一头。至于性格服从性方面，还有待商榷，还有待考证。